嗨，大家好，我是阿汤。那今天我要帮我这台经济新的吉普车做一个应该是算是冷气检修的动作。因为我前几天出去玩的时候，然后我在回程的时候我开冷气，然后这个引擎就会震动的很厉害。那我把冷气关掉的话，它就不会震动，所以我在猜想说应该是冷气方面的问题啊。那我那一天大概有看一下，好像是冷气的那个散热风扇叶片断掉了，所以变成它在转动的时候，因为那个转速很高嘛，所以它变成它的平衡不好那就变成它一直会震动这样子。那待会就让我们做一个检修的动作咯 OK，Go。它应该是这个里面冷气风扇坏掉了，那个叶片断掉了。那我们先把这个水箱护罩给拆下来，这样会比较好拆。有没有比较好拆？这边还有螺丝，还有螺丝哦。对，还有螺丝。没事。你要创啥货？下来。你要帮我倒用？你也要用？你打地赛呢？你也要用啊？不是啊。来，你脚踏车牵过去一点。好，这样应该可以拉下来。还有没有哪里？有恐怖呢？有恐怖无？有吼。你第把行无来？这有什么行无？不要。哇，那这个可以看到里面这个风扇风扇它那个叶片应该是断掉了，因为我那天有开一小段西床震动比较厉害，所以叶片可能震断了。还好没有把这个冷排给打破，打破的话就没有冷气了，应该是冷媒就漏光了。好，我现在开冷气那因为我昨天这个震动引擎震动很厉害，所以我把这个冷气风扇的插头给拔掉了不要让它运转。那我现在插上去的话，应该就会再震动很大可以看一下。就像这样震动很厉害，有没有？我昨天就是这样震动很厉害。那像刚才这样电插上去的话，运转的时候就震动很厉害。因为它叶片整个平衡跑掉了。好，我们现在把这个风扇的它固定在这个冷排上面螺丝拆下来。应该是蛮好取下来的。爸爸。这暗，螺丝足暗的，你不要讲这暗哦。这暗哦，你要倒倒手里了。好，你给它照一堆。这个螺丝在外面都有点生锈了，不好转。又生锈了。哇，从下面。拿不出来呢这个先给它拔掉，看可不可以拿下来。希望不要拆太多东西了。就等一下锁都要上一些油，不然这个。外面螺丝这个都比较容易生锈，以后再拆比较方便，比较不会这么难拆。你好喂，卖个铁啊，直接出来好不？看会使无看，不太妙，像还是要拆呢。哎呦，有机会哦。有机会哦，看卖应该有机会哦。乔姐，有 OK 好，弹掉啊，哇，叶片都掉了，你看，它的叶片掉在下面这边呢。刚好3块，刚好。我这边刚好一个旧的一个之前人家别台车拆下来的应该是还可以用啊。
看一下对比一下这个孔，应该是 OK 的。它风扇好像也比较大一点，应该冷却效果、散热效果会比较好。好，那我们装装看啊。等一下，先给它试电好了哈。我先给它插电看看会不会转哈。给它试电一下。哦，应该是没有什么问题，应该是没有问题的。哦 ，OK， 果然可以转。好，那这个就没问题了。好，我们看给它试电哈，的确是会转动的，没有问题。那我们现在把它，就是把它装上去，这样哈，应该是很好装的。看一下，有点卡，可恶！看一下，看这个线可以拉出来，可以哦。从这边先把它拆掉。那插头，这安尼也要死人呢，歹用。先把线给绕过来，哦，就不会这么卡。等一下固定的这个螺丝孔，给它喷一下油。好，小心给它装上去，放进去看看。哎呦，看，都掉漆了，跟盖起来卡到都掉漆了。算了算了，装得下去才最重要了，太好装了。大地较歹装呢，我跳板吧，我就分你啊。先把你背，哎呦，也滑进去一点点哦，机会哦。真正无这好练。把它从下面应该也是可以，看可以这样不用拆板吧？哎呦，那是我想到呢，看嘛会使无？哦，插嘛是袂使，该漏呢。插顶完这地，唔知会使无？又来，你先别离他，你现在先别离，你先进去。顶管这个钣金这个横梁哦，拆开看嘛。哦，无啥想要跳板吧？愈跳愈济咧，艰苦呢。安尼会使无？跳较济啊？会啊啦，那就好倒啊。好，我现在把这个前面这个横梁给拔下来了哈，那这应该就很好装了吧？安尼可无好装，唔知要安怎装啊？无，看嘛，把锁紧，按得这个不用太紧哦，按改天拆，又难拆。设好了，好，然后电线再把它稍微剪一下，整理一下，插头给它插上去，这样。好，现在发动看看，现在发车看看哈。开冷气。他怎么不会转？昏的。晕倒啊！啊呢？啊会袂行啊？困去啊！压缩机怎么不会走了？
啊，好了，刚才发测试电哦，风扇不会转，哎，不知道是哪里的问题。我刚才查线了哈，店员都有过来，可能要先去给人家修理看看。哦，这个我已经超出我的能耐了啦，没有办法了，先去给人家看一下。那我现在先把它装回去哈，东西给它装回去，装回去，先去给它修理。好了，那我们等下水上护罩再锁上去就 OK 了。那我等一下先去给人家那个保养厂哈，再检查一下哈。好，那今天影片就到这边。